们今天跟小六要去爬黄山，一大早就起来买票啊，排队排了好久了。4人，1168，索道票全票还有车票，那下山的怎么样？一个人1000多啊？对呀，上山我们走路上去走了。不是，我说他这个票是不是全套的？全的，那那下山的也在下山，不用索道。他说上山走路了。我们现在准备坐索道上山，如果徒步登山的话，要3个多小时。然后坐缆车的话，应该只要8到15分钟。不要不要不要！不怕嘞，不高啊！哇！哎呀！我真的不开眼了。对对对，闭着眼睛，闭着眼睛。到了说一下啊。闭着眼睛。哎，我的妈呀！这么高，怎么这么高？来，我看一下景，我看一下风景。你别跑啊！我没跑，我就是看。丫头哥，他勒了我，有点透不过气来了。真的是难为他了。啊！哇，好漂亮！哎，你别说，哎，怎么下去了？没，还没到呢，一半都没到。一半都还没到。很高啊！村长。现在是最高的时候，你怕不怕？我肯定不怕啊！哎呀，我们下去了，哎，没下去啊，没下去。哎，我不敢笑你。你看上面，杨大哥，不敢看。你睁开眼睛看一下嘛，不高。看风景太美。不高，好美啊！哇，小六，你扶着我哥，现在要爬山了。没事啊，你看你不睁开眼睛了吗？没事，他现在爬上去了。怎么搞个全透明的？我讨论。不透明怎么观景啊？对呀、啊。其实我做这个还不怕了，上次我做那个玻璃栈道还是真怕。丫头哥，你不要抓那么稳，不会的，在里面它要是密封的。对，就算你全部松手，它都掉不下去。这么陡啊，对，会不会晕啊？这树这悬吊越来越快。江湖的规矩。我要分散注意力，快点，你要唱首歌。我不唱。小六。陪你去流浪。陪你去闯荡，陪你一起爬了黄山，鸟都下了。哎呀，你该唱个欢乐一点的。大王叫我来巡山，我把人间转一转，打击我的孤单，敲击我的锣，生活充满节奏感。真的怕啊，真的高。我的个娘哎！这快到了吧？快到了。啊，快到了。看一下时间，村长，这你离得远一点就拍得了、啊。真的好美哦，好萌。哦，这裤子真的湿了。终于来到黄山了。哦，那边有栈道哦。都有的。要过栈道吗？我们要走栈道没？走啊，肯定走啊。那个不怕，那个栈道不怕。不怕的，哇。这样考验我真的不是人。妈哎！来，坐中间来一点。你别动好不好？我现在动不了。睁眼睛嘛，丫头哥，丫头哥，你睁眼睛嘛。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到了，马上就要到了，马上就到了。没花那么久，我觉得，是吧？八对啊，八分钟，哪有八分钟啊？对啊。我靠！哎，拿好东西快！我们要下快点，我们终于到黄山上面了。我哥真的是一路下的，我们都替他紧张了。但是上来是值得的，看到这么好看的风景，是不是？很美，真的好美。那边真的是像楼梯线天的。我要干什么？没有人喜欢的。我都秃了。哦，这是黄山红薯。他不会跑的。这是秃了，黄山红薯。还行吗？咋这样呢？他恐高，不是留下共同的证据，他是恐高，留下，你要给他录下，哎，给他，这跟怕没关系，他就是恐高，给他录下来。
我先让他看练胆，可以吗？哎呦，哎呀，好可好好玩呀！哎，那你上玻璃栈道可能更好玩了。他不敢上，那是拖起走的。那我们坐缆车上来，他说坐那个干嘛？我们爬上去吧。爬上眼睛，嗯，爬上来他又怕。还好，所以我以为他腿走累了，他说是恐高软了。嗯，哎呀，也。那边悬空吗？没有，没有悬空，没悬空，没吊桥。那我们哇，这个就是我们坐上来的缆车。那我们刚刚那么笨干嘛？直接去云歌神不就好了？没有，我们刚才不是从这边上来的。啊？不是从这边上来的。丫头哥，你还好吗？注意猴群出没，请勿投石挑动。这里会有猴跑下山来吗？好想看到猴啊，跟丫头哥一样。山啊，后面这个山太美了，我觉得每个地方都像一幅画。这是齐西王，这里现在要把往西王那个好小啊，还好能过来。我这里好多年轻人，这是我是干嘛的？说情侣啊、夫妻啊，或者一家人上来就会把它扣住嘛，就锁住嘛。同心树是同心树，黄山柳燕，他买一个就把它扣在这里是吗？对啊。哇，好多啊！丫头哥，这边也有。你也搞一把来。我不相信这个，我觉得锁住一个人，锁不住心也没用。我也不相信。所以说他那把锁才像个心。心形啊，就是锁心呢、啊。锁住了，那人走了也没用 你们看到吗？这个不是锁心吗？这个锁，我觉得就是一个，怎么说呢，就是一个思想的寓意，一个寄托，一个心理安慰，一个美好的愿望而已啊。嗯，要有愿景呢，是吧？对。给我一把扛一顶啊！我们现在要前往光明顶，然后去看迎客松。大老远过来就是为了这棵迎客松，围攻光明顶，走！你从这里下去能找得到路吗？你看这树的根。这边才是光明顶哦。对，我们终于来到光明顶了。哇！好漂亮啊，那边。对啊。待会我们从那边下去吧，应该。哇，人山人海，那个小山头那边。我们现在要过去看飞来石。可以。